大家都看过来，你们看着刚修完发动机的手，这回家别说抱孩子了，门把手都不敢碰。用平时的洗手液，你搓冒烟了都没用，油还是全在纹路里，根本洗不掉。还好发现了这款老师傅都在用的酱油磨砂工业油污清洁膏，看就这么按一下，直接上手干搓。它这里面有那种磨砂的小颗粒，能钻到指甲缝里，把那些陈年老油都给带出来。你看搓个10几秒，这油污就全都下来了。哎，朋友们，最爽的一步来了，千万别眨眼！我的天，你看这一下不就干净了吗？你们瞅瞅手上的纹路，指甲缝里一点黑边都没有，这才叫洗干净了。闻着还有股淡淡的香味，一点机油味都没有，手也不干，挺润的。就这一大桶够咱们用大半年的。汽修、机械、玻璃胶，啥油污都不怕，每天都能干干净净回家，这感觉得劲。